梅雨季节，天天下雨，湿气重怎么办？练功祛湿。今天教大家3招。第一招，吐故纳新。吐故纳新源于养生气功6字诀，采用鼻吸口呼，一吸6呼，分别发虚、喝、呼、只有眼泪知道，思、念念不忘你回眸的笑。吹、红尘情缘总是纷纷扰扰，吸6字音。第第二招，纵横捭阖。纵横捭阖是通过拉伸导引，使体内气血运行通畅，进而使体内增加热量，从而排除体内的湿气。每一招式做到9遍，要充分的拉伸大家可以看到，升要升到最高，向前推掌也要推得最远。第3招是顶天立地提踵、托天、震足、落掌，通过3个动作可以排除体内的湿气。好，收功。